塔利班官员话，阿富汗东部发生六级地震后，最少有920人死亡，600人受伤。厄瓜多尔原住民抗议生活成本上涨，在基多同防暴警察发生冲突。之前武装部队警告，不准针对总统拉索的经济政策进行抗议。以色列总理贝勒特话，八党联盟不再维持之后，议员在星期三就解散国会，并提前举行大选进行首次投票。科特迪亚紧急服务部星期二话，一夜之间的暴雨导致阿比扬发生洪水，最少有5人死亡，当中包括4名儿童。土耳其近1500人同360多部车参与在爱琴海沿岸度假胜地马尔马里斯附近地区扑灭山火。